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可乐财经，一个关于投资理财的频道。今天要聊的话题是比亚迪的股票分析，一家被低估的新能源公司。那让我们来看看这家股神巴菲特都投资的公司，是不是比电车三宝蔚来、小鹏和理想更好？首先，我们来看看比亚迪的公司历史和成就。在1995年，王传福创立了比亚迪。比亚迪 Build Your Dreams BYD 意思就是成就你的梦想。王传福是绿色发展的践行者，从表哥那借来的250万人民币开始创业，以做电池起家。比亚迪仅仅用了3年，在1997年就成为了中国第一、世界第4大电池生产商，成为诺基亚、摩托罗拉的手机电池供应商。比亚迪是仅次于富士康 Foxconn 的手机代工厂商。苹果、小米有很多手机都是比亚迪造出来的。比亚迪生产能力可不是盖的，疫情期间还可以帮忙做口罩。接下来让我们看看比亚迪这家公司的理念。王传福有着2项比较伟大的目标：第一，为中国减少对石油的依赖；第二，减少空气污染，提高空气质量。比亚迪是一家有着非常浓郁中国文化的企业。由于王传福早期受到外国的鄙视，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经验，就是当你去美国的时候，他们都会检查你的往返机票证明。加上考虑到家乡人的需求，这就是为什么比亚迪有了秦、唐、宋、元、汉这些车名字的产生。如今，比亚迪是世界第2电池之王，世界最大的新能源汽车制造商，而且比亚迪不单只是制造我们平常使用的汽车，还有商用的客运车等等。那让我们来看看比亚迪有哪些产品。它的产品有电子产品、电池、云轨、公交车和现在最火的新能源汽车。比亚迪的电动大巴是非常有名的。电动大巴有2个好处，第一就是减低排放量，以及第二减低噪音。深圳现在已经全是用电动公交车了，你们所看到著名的红色伦敦大巴也是他们造的。比亚迪也有着云轨方面的发展，简单的来说，那就是把电动大巴放到空中，打造轨道上的城市，大大解决交通拥堵的问题。比亚迪在2015年卖出的新能源汽车为大约62000辆，占了全球的11%的销量。在2018年被特斯拉反超。说到比亚迪，与其命脉相连的就是电池领域。如今，电池是电动车最贵的零件。宁德时代是比亚迪最大的竞争对手，而他们采用的是3元锂电池，而比亚迪使用的是磷酸铁锂电池。那让我们来比较一下磷酸铁锂和3元锂电池的差别。当你用针插入3元锂电池的时候，它会发生自燃以及爆炸，这是非常危险的，尤其是安装在新能源汽车上。然而，当你把针插入比亚迪的刀片电池，并不会发生这样的事情，所以是非常安全的。这就是为什么比亚迪坚持使用磷酸铁锂电池的主要原因。王传福提高了人们对电动车安全性的认知。那让我们来对比一下这2种电池的好处和坏处。首先，磷酸铁锂电池比较安全，3元锂电池的热失控温度不到300度，而磷酸铁锂却在500度以上。磷酸铁锂电池的成本也比较低，可是磷酸铁锂在低温的性能小于3元锂电池，于是在冬季的续航力比较差。还有另外一个缺点就是磷酸铁锂的续航里程比较短，但是最近比亚迪所发布的刀片电池运用了 CTP 技术，提高了能量密度，
解决了这个续航里程的问题。然后我们来看看这家公司的策略。比亚迪的策略主要有4个优点。第一，更具全面性。在2015年4月，比亚迪正式发布了针对新能源汽车的7+4全市场电动汽车战略。这里的7代表7个传统的运输领域，包括消费者车辆、巴士、出租车、长途汽车、物流、建筑和清洁的车辆。这里的4代表着4个特殊的领域，包括仓库、采矿、机场、港口。作为新能源汽车的领导者，比亚迪决心把所有使用化石燃料动力的汽车在中国实现电气化。第二，比亚迪可以实现纵向合并的策略。很多人都说蔚来想的比其他公司更长远，尤其是其换电的功能。可是比亚迪已经在新能源汽车方面实现着纵向并肩，原因是他们能制造自己的电池，就如刚才所提到的刀片电池是新能源车最贵的部分。新能源汽车第2个最贵的零件叫做 Insulated Gate Bipolar Transistors IGBT， 是新能源汽车电源管理系统中必不可少的零件，被专家称为新能源汽车的中央处理器。野心勃勃的比亚迪正在与德国半导体巨头 Infineon Technologies 进行激烈的竞争。他们在2019年生产了中国电动汽车所用的 IGBT 中的 58%， 而当时比亚迪只占了 18% 的份额。这项策略将有助于比亚迪降低成本，以抢占市场份额和提高公司在新能源汽车界里的名声。第三，以产品周期来看，比亚迪在6月才推出比亚迪汉，11月推出比亚迪唐，一家 SUV， 真的是比其他公司更快更有效率。第四就是最重要的，其公司有着非常高的稳定性。比亚迪已经是一家实现盈利的公司，在10月卖了23000辆新能源汽车，同比增长 85%， 而汉的订单在2个月内超过了4万。比亚迪的市值比其他公司大，其生产能力在中国数一数二，还坐拥各种种类的新能源汽车，纵向兼并的能力使他们的供应链更强，并不会面临供应链短缺的问题。巴菲特也持有 25% 的股票，所以股价将会更加稳定。那让我们来看看这家公司有什么风险。第一，越来越多其他品牌将进入新能源汽车的市场，与他们竞争，导致新能源巴士或者汽车的销量不及预期。第二，新能源汽车补贴的削减会让消费者重新考虑其他声誉更好的奢侈品牌。第三，云端业务的扩张速度低于预期。第四，产品质量和品牌的问题。由于比亚迪一直都属于比较低端的牌子，所以要做足品牌行销，以满足消费者的虚荣心，还是有难度的。第五，由于现在还是在烧钱的阶段，如果销售业绩大大低于公司的预期，并且成本超支，则存在着流动资金的风险。可是我认为这个风险应该比其他新能源汽车的公司更小。那让我们循例的比较一下他们的市值。我们可以看到特斯拉的市值是比亚迪的6倍，而蔚来和比亚迪的市值差不多，小鹏大约是比亚迪的1半。那在你知道这些市值的比较后，你会不会觉得比亚迪其实看起来比其他公司更便宜呢？最后我们来看看 PE ratio， 比亚迪的 PE ratio 大约为100，听起来很贵，是吧？可是别忘了，蔚来、小鹏、理想都还没开始挣钱，连 PE ratio 都没有呢。那最后让我们来看看分析师所给的目标价格和我建议的买入价格。那根据这张图表，我认为
相对来看，比亚迪和理想现在的股票是比小鹏和蔚来更加便宜的，并且可以马上买入并长期持有。可是，你有开过比亚迪的车吗？你会不会考虑投资比亚迪？请留言下方让我知道。长期来看，我认为比亚迪是一家能够以规模、产能和多元化汽车取胜一家比较稳定的公司。所以做完这些研究后，我决定马上开仓买入。如果你喜欢这集的影片的话，记得按赞、订阅加分享。我们下一集再见，拜拜。